叮咛本师释迦牟尼佛，叮咛文殊智慧勇士，叮咛传承大恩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悲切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所之缘，皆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居士论当中所讲这个七世界和一清世界，就是也就是说这个第三品当中主要是讲这个世间啊，就是我们这个人生存的这个世间讲的。这样的话呢，就是昨天前面已经讲了这个外境的这个量啊，这个外境是通过什么样的外境的这个时间也好，或者是外境的位称呢，就是通过这个积累到最后这个游戏之间啊，就积累到最后游戏之间呢，就是由这个衡量的几个单位来就是做衡量，就是这个问题已经讲完了。那么今天呢，就是讲这个时间质量，就是那么我们用时间也是，比如说我们现在的这个时间的话呢，用这个用这个钟啊，就是用这个鼠标啊，就是用这些来这个衡量。那么古人呢，就是依靠这个这些时间呢，就是衡量，就是以这些这个时准呢衡量。那么这个分两个方面，就是一个是宣说念和一个宣说界，就是宣说念呢，就是从此当中这样讲的：一百二十刹那间呢，来为臂指刹那意。就是他这里这个我们昨天讲的吧，就是一个弹指间呢，就是有六十五个这个刹那，就是那么其中的一个弹指间呢，就是叫做这个十几刹那啊，就十几刹那，就是那么一百二十个这个十几刹那的话呢，实际上是臂指刹那，就是是一个臂指刹那啊，就是十几刹那和臂指刹那，有些这个名词我们这次这个居士论里面呢，就是也出的这个名词稍微多一点，因为这个居士论呢以后这个名词啊，就这些呢，就是一定要搞懂。你如果这些名词搞不懂的话呢，那就不行的。就是以后我是这样想的，这个句式论呢，也许可能我们这个温习过程当中是不爱学的人呢，就是经常头痛，今天考试明天考试还是有点这个困难的。就是现在那个康博学习小组里面的是就爱学的人呢，就是很有意思，就是觉得这样下去真的是通过这种压力呢，我们作为范围人士还是很有意思。然后不爱学的人呢，今天也要考试明天也要考试，特别特别的痛苦，可能有这种感觉。我这边也是这样想的。那个句式论的话呢，现在我们前两品呢就是已经这个这次就是做考试，然后呢就是三品四品五品，就是这三品的话呢，就是以后五品讲完了的时候呢，就是做一个这个测量，就是做一个这个考试，就是然后后面的这个六品七品八品呢，就是也合起来就是做一次这个考试。所以这个我们有些这个时间单位啊，就是有些时间的这个名词啊，这些呢讲的时候大家注意听，下来过后呢就是听一些辅导，就是听辅导的话呢，还是这个毕竟自己看书和这个可能有些地方差别，就是跟金刚道有一些聊一聊，就这样的话呢还是这个有这个差别的。这样一来呢，就是大家应该知道，就是我们从这个时间衡量的时候呢，就是昨天说是这个一弹指间呢，就是有这个65个刹那，就是这是这个居士论自史里面讲的。那么这六十五个刹那呢，就是叫做是十几刹那，就是时间的最边际的这个刹那，就是十几刹那。那么这个一百二十个十几刹那呢，就是实际上是一个臂指刹那，就是臂指刹那和这个时间十几刹那之间呢，就是有一百二十个刹那的这个差别。然后这个六十臂指刹那一群合，就是然后这个六十个臂指刹那呢，实际上是一群合，须臾日月三十倍，就是那么这个刚才这个六十个什么，就是臂指刹那呢，就是是一群合，然后这个三十个群合呢，就是实际上是也叫做这个须臾吧，就是那么这个一须臾，然后三十个须臾呢，就是一日，三十个日呢，就是什么这个三十天呢，就是是一个月，就是他们之间呢有三十倍，就是。不足三十载累，时而数年为一年，就是不足三十载累，就是他我们这个一个月当中呢，有些是这个足三十个日，有些呢就是不足三十日，就是因为他在离算过程当中的话呢，有些是只有二十九日啊，就是这样。比如说我们现在的这个闰月啊，就是这些的是在这个流年当中，就是有时候是这个三年当中这个就出一个这个闰月，有时候是流年当中这个出一个闰月，就是它是这个根据《十论金刚》和一些这个毗那已经的这个算法都是不相同的。但不管怎么样呢，就是凡是这个包括不
住这个三十天的那个日子在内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月吧，就是一个月，就是三十日呢，就是总的来讲的话，三十日是称为是一个月。那么这一个月呢，就是十二一个月呢，就十二个月呢，就是作为是一年，就是所以我们这个年是怎么样这个来的呢？从我们这个现在的这个时间来讲的话呢，就是这个三十什么这个六十秒呢，就是一分钟，然后这个。六十分那一个小时，二十四小时呢就是一日，然后这个这个三十日呢就是一个月，就是现在的这个时间算法呢就是这样的。但古人这个也就是说居士论对方论里面的这个时间算法呢就是时机差了，地支差了，然后呢就是虚与和日和月，就是它是这样来这个算的。所以我们从那个比如说一个时机差了跟这个现在的这个时间来算的话呢，也算是可以这个算得出来，就是方便的话呢你们自己算一下也是可以的。若问如何有刹那积累良辰与借的呢？真长男是贪之间为一时即刹那，就是他这里呢贪之间呢就是作为一时即，然后这个一时即刹那呢就是也可以再分那个昨天我们贪之间呢就是再可以这个五分刹那那样分的话呢就是有六十五个五分刹那这样分的，他这里呢就是一贪之间呢就是你们自己可以这样算一下嘛，就是那么这样一日呢就二十四小时吧，如果这样算的话看怎么样。这样这个一贪之间为一时即刹那，一百二十个时即刹那为一毕支刹那，就是这是一毕支刹那，然后六十个毕支刹那为一群合，然后这个须臾和一日，一须臾一日，一与一三十倍提进，就是那么这个他们之间呢，就是比如说这个三十个须臾呢，就是一日，所以一月为三十天，然而所有的月。无论是否为三十天，就是有些月呢就是不足三十天，有些月呢就是有这个三十天的，就是所以它是在这个戒律当中呢就专门有一种这个历算方法，还有这个十论金刚也有一种历算方法，这样这个历算的时候呢有些是不足这个三十日，有些是这个三十日，但是这些全部这个加起来的话呢总的来讲呢凡是一年这个十二个月，就是十二个月呢就是作为是一年，是这是我们这个现在的这个算法呢就是基本上是这个相同的，只不过是我们那天讲那个日食月食的时候呢就是它的那个时机呢就是也可以说是期节呢就是分得有点不相同的，但十二个月方面的话呢就是几乎没有什么这个不相同的，就是显宗也是这样，密宗也是这样的，现代这个天文学家也是这样这个认为的，这方面没有什么差别的。这以上是这个讲那个念啊，就是念。下面呢就是宣说这个戒，真实宣说戒和胖俗。首先是真实宣说戒呢，就是怀戒、成戒和住戒与大戒，就是分这四个方面来讲的。然后首先是这个我们这个戒呢，就是这个就是什么这个怀戒和成戒和住戒，成住坏空吧，就是大家有这样的。但这里这个空戒呢没有单独讲，因为空戒的话呢，就是中间有这个二十个重戒，就是二十个重戒的话呢。它一直是这个变成一个虚空一样的，就是住二十个中劫当中，就是所以这个呢不用单独讲，就是就是当这个毁灭，就是毁灭以后呢，就是一直没有形成之前的话呢，在二十个中劫当中是这样住的，所以这个呢不用这个详细讲的。首先呢就是讲这个坏戒，就是现在我们的这个世界呢就是通过这样的这个年年月月，就是最后这个十一月的六十呢就是这个变成这个坏戒，就是那么这个坏戒呢怎么样这个坏呢，就是这个问题是这样宣说的。夺戒坏戒无转也，直至气势灭尽见，就是他这里这个本来这个戒呢就是多种多样的，就是比如说这个坏戒就是成戒当当，就是然后这个其中呢就是坏戒的时候呢就是最后这个没有这个钻地狱的众生呢，就是因为众生的这个业力并不是是众生就是不钻地狱的，但是众生如果造了恶业的这些的话呢，我们整个三千大千世界的这个地狱呢就是是要这个马上要变空了，就是变空的话呢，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这个地狱呢就是钻到这个本来是众生呢就是造的恶业就是很多的，就是钻的这个地狱里面就众生是不断的就是发现的，但是那个时候要坏戒的时候呢就是钻的这个地狱里面的众生呢就是没有了，就是钻这个地狱当中众生如果造恶业的这些的话呢，就除了我们这个三千大千世界的以外的这个世界当中，就是钻到其他的这个世界里面的地狱去的，所以这个戒呢就是马上要这个坏的话呢，那么这个地狱里面的钻的众生就是没有，直到这个七世界灭尽之间吧，就是一直这个有七世界呢就是它这个全部这个灭尽，然后最后呢就是七世界全部灭尽之间呢就是称之为是坏戒啊，就是坏戒，就是那么这个怀戒的话呢是这样的，就是就是戒有多种即怀戒、成戒、住戒和大这个大的这个戒，就是它针对这个空的这个称住坏空里面的空这个没有说。
既然说戒有多种，那这个坏戒就是到底是什么样，就是坏戒等到底是什么样呢？所谓的坏戒是只从无间地狱的众生，空无是起气世界灭尽自见，就是所谓的这个什么是这个坏戒呢？就是首先是这个无间地狱的众生呢，就是开始空了，就是没有了。从那个时候开始呢，就最后把整个这个就是四天以下，因为这个四禅天以上的话呢，就是他这个一个大戒以上的，就是所以说他那个一般是三禅以下，三禅殿以下的所有的这个气世界呢，就是全部这个坏境无语啊，就是坏境无语。那么这个之间呢，就是称之为是坏界。就是什么叫坏界的话呢，你实际上大家这些这个名词啊，就这些的是应该这个记住，就是我们这个学这些知识的时候呢，不管是佛法上实践法的，就是很多这个知识呢，就是一定要靠自己的这个记忆，就是也就是说他下面呢就是怎么样这个终身这个就是终身这个灭尽。因为首先呢就是把这个里面的气世有气世界的终身就空了，最后就是终身就空了以后的话呢，这个气世界呢就是慢慢就坏了，就是所以呢不像是我们这个现在的一些这个比如说这个出现一些洪水啊，或者是有些然后这个房屋和这个人全部会这个就是毁灭，就是不是这样的。就是这个到时候坏劫的时候呢，终身呢就是逐渐的是已经不在这个世间当中了，然后呢，这个气世界呢，就是最后用这个火来，就是开始摧毁，就是这个意思。也就是说，众生中断转生到无间地狱，就是首先众生的话呢，他就不会这个转生到这个无间地狱，就这个事情已经中断了。燃赞不住的人，属上升到八万岁，诸怀间。足迹圆满坏迹开始是同时的，就是这个大家知道吧，就是我们这个南瞻部族的这个人呢，就是本来是那个他中间的是有这个上升这个下降，就是有这样的一些过程。最后呢就是人们呢就是数这个八万岁，就是一直这个上到这个八万岁，上到八万岁的时候呢，就是足迹的时间已经圆满了，坏迹的这个时间呢开始，所以这三个时间呢就是同时的，就是南瞻部族的众生呢就是最后他的寿命上升到八万岁。还有呢就上升到八万岁和这个现在这个诸界的，就是因为诸界中间有这个二十个中界的时间就是已经这个圆满了，这个时候这个坏界呢就开始，就是这三个时间呢就是同时的。而是无间地狱的所有众生，属种死亡，即便积累转生无间地狱的业，也只是投生到其他世界地狱里面去的。就是那时候的这个无间地狱的众生的寿命呢，就是已经这个重了，就是如果他里面的业力还没有受完的有些众生的话呢，他也是转生到这个迁移到其他的这个无间地狱去的。然后这个新的一些造恶业的无间地狱的这些众生的话呢，那么他们也是这个转移到其他世界的这个地狱去，从无间地狱向上一。此而空，就是这样的话，无间地狱里面的众生呢，就是首先慢慢的这个空了，就是里面的那些那个，比如说大的那个，就是那个众生的那些大国的话呢，就是全部都这个空了，就一直这个过一段时间就是这样，因为他那个七世界空的话呢，还是有比较那个有七世界空的话呢，就时间比较长。从无间地狱到上整个往上这个烧热地狱、极烧热地狱啊，就这些所有的这个地狱呢，就是一切地狱和还有这个海聚胖神恶鬼以次第变成这样，就是变成就是空的了，就是变成那个就是这些呢，就是也是这个逐渐就这个没有了，就是胖神啊，就这些的他们有些呢就是直接这个转生到这个其他刹土，就其他那个地方去，有些呢就是变成这个人身，就是因为坏寂的时候很多众生呢依靠发心呢，就是他在比如说这个胖神当中恶鬼当中的话呢，他就马上这个转身到这个人呢，就是逐渐就是往上那个转身的。然后这个人间天界中存在的旁生以及恶鬼也是同样变成如此，就是人间和这个天界当中的这些旁生的话呢，他们也是这个逐渐的，有些眼里没有这个灭尽的呢，他就变成到其他这个地方去，眼里已经灭尽的话呢，就是他就马上这个往上这个变成这个人，就是这样的。之后燃赞不住的人以发心力而获得了一禅，就是这时候呢，就是本来燃赞不住的人获得那个一禅的话呢，必须要通过修行就是获得的，但是那个时候呢，就是他不用这个修行，就是依靠发心力，就是一个因为坏境的时候的有一种自然规律，一种自然的这个发心力呢，在这个燃赞不住的一个人的相续当中呢，就是升起了第一禅的这个境界。第一禅的境界的话呢，就是他就已经这个得到了这个第一禅的这个境界。
然后呢，就是他获得第一餐金戒以后，他在出顶的时候呢，就是他就告诉人们了，哎，我这个今天呢就不知道什么原因，就是突然就是获得了这种一餐的金戒，多么舒服啊！我们这个兰州雇主都是一点都不舒服，多快乐啊！我要大自我了，就是可能他这样说的。然后这个大众呢，就是听到均获得了一发心而获得一餐，然后其他的这个众生，兰州雇主的其他的众生呢，一串十十串被，最后呢就是全部都已经这个听到了他的消息以后呢，大家都是依靠这个发心而这个得到。到了一餐的境界，这样以后呢，就是全部这个转生到第一餐当中去的，就是转生到第一餐。这样的兰藏部族的所有的这些众生呢，就是他的相续当中获得一餐的境界，以后全部转生到一餐了。一餐了，再次按次第，东升生主与西女合住也是如此的。然后东升生主和西女合住也是，首先是有个别的众生的相续当中升起第一餐的境界，然后呢，就是其他的人也是听到一恒呢，就是他们都转生到这个一餐去了，就是这时候这个一餐呢。好像这个别的地方这个迁移的这个人特别特别多吧，就是蓝转不住啊，然后就像我们这个开法会的时候一样，就是各个地方的这个比丘合住什么这个犀牛合住的众生也是来了，这个然后这个一餐的天王呢，就是可能安排住宿很困难的，就是大然后那个白居罗州的众生由于衣俗障而在那一生中无法愿你探一句。白居罗州呢，就是他是我们这个前面这样接力的时候也是，他是有这个衣俗障吧，就是他的这个前世的这个衣俗的这个障碍，他一生当中这个愿你这个探一呢，就是很困难的，没有愿你探一的话，不可能是转生到那个参天去的，就是转生到色界呢，就是不可能的。因此就后来呢，就是转生到这个只有一天去，就是蓝湛部族和清净合住的话呢，就是他们的这个眼里不是那么很慎重的，就是他直接的是转生到色界去的。但是白居罗住的这些众生的话呢，他不可能这个泥潭浴，没有泥潭浴的话呢，不能这个转生到色界去。首先就是沾色，就是他们的话呢，可能就像我们有些人呢，就是没有路费，就是知道这个到一段这个，然后在这里化缘，然后再这个再继续就是过路，就是再继续这个上去。他也是这样的，就是白居罗住的众生呢，就是三这个沾色转生到这个雨天去。然后卢雨天也是一次的获得发心而获得一餐。然后如雨天的话呢，到了雨天以后呢，他们也是同样的，就是首先是有些这个雨天的天人呢，就是获得了这个第一餐。然后其他人这个其他天人听到以后的话呢，因为他们也是对此升起信心，之后呢就是由这个转生到一餐去的，就是他从听闻此时而获得了一发心灵而得的一餐，转生到梵宗天，就是然后他们呢就是度这个转生到这个梵宗天，就是这个梵天这个诸位的眷属里面去了，那这个梵天大梵天的那个眷属就特别多了。只是一个遗产的众生一发心里获得二三九，这个时候呢，因为遗产当中就是现在前一的这众生特别多吧，这个时候呢原来那个遗产要这个转生到那个二三的时候还是很困难的，通过要这个修行力，这个我们下面就是降低把听和六品的时候还要降，但是那个时候呢，就是又因为这个遗产的这个天人呢，他的这个发心里呢，他的不知不觉他的这个相续当中突然升起了第二三的这个境界了，就是第二三的境界。然后就是他出定的时候呢，又告诉这个其他的山，哎，我现在那个获得了第二禅的境界，这个二禅的境界都是特别特别的好，我不像我们这个一禅那样，一禅的分别量还是很粗大的，二禅的境界特别好。然后别的这个众生呢，有这个对此升起信心，就是他从听到此时而获得发心的，就也是以这个发心的而获得了第二禅，就是第二禅转生到这个最后呢，就是刚才那个余界也全部空了啊，就余界的人胖僧地狱这个恶鬼全部都这个变空了，然后那个余天也全部空了，就是全部转生到这个一禅去了。然后一禅的这些天人呢，刚才这个各个地方来的这个全部转生到一禅当中，现在这个一禅的这些所有的众生的相续当中又升起了二禅的境界，然后他们呢都这个转生到就是第二禅去了。就是当时诸天人事实啊，就是对，就是当时呢，这期间呢，就是中共有这个十九个中介啊，就十九个中介，所以这个有清空的话呢，就是时间比较长的，就是十九个中介，就因为怀集呢，就是本来有这个二十个中介吧，二十个中介当中，就是他从那个从地狱到就是二禅之间的这个众生全部要变空的话呢，那么最后呢，就是要这个十九个中介。当时诸天人事实不降雨，只是南瞻部主的草木森林俊逸干枯，游过了很久，出现了第二个炽热的太阳。就是这个时候呢，就整个南瞻部族的所有的，因为这个时候众生都是没有的，但是草木啊，就是其他的这个都是这个非常干枯的时候，在这个时间当中出现了第二个这个炽热的太阳，使得所有的孝和隋唐均干涸，接着第三个太阳出现，第四个太阳出现，
这是大圆满前行当中也是最后坏劫的时候呢，也有一些，但是跟毗舍论的说法有些地方有点的不相同，就是坏劫跟那个大圆满前行的这个说法，这个呢原因是这样的，就是有些这个经典里面的这个说法不同的，众生的这个眼理不同，众生眼理不同的话呢，他有些这个不管是怀疑称疾，有些地方的话呢，就是根据这个并不是说华智仁波切没有动到这个俱舍论，就是他这个俱舍论也是有些进步的这个观点，就有些经典的观点，然后这个其他的有些经典的话呢也有这个不同这个经典的这个观点，所以我们这个现在这个科学家也是对人识的这个宇宙方面的话呢，每一个科学家都有不同的一些这个他的这个天文学的一些这个理论和学说，就是所以呢就是这个佛经当中呢就是会有这个很多很多的这个不同的这个观点，正因为不同呢，就是我们不能这个一取一色，就是知识不合理的这样一来他那个接着第三个谈样，就是三个谈样知道这个第七个谈样这个之间一次出现，从而呢就是江河无惹老河，还有呢就是外面的这个我们不是那天讲的这个这个七座这个山之间呢就是有七大海洋吧，就是七大海呢就是全部干涸，四大不住和须弥山也是冒出浓烟，燃起来以熊熊烈火焰，以此为缘，以禅所设的火将以禅参天的无量功也焚烧，就是最后呢就是这个以这个为缘呢，就是整个余界的这个所有的这些地方和这个天宫啊，就是人间的这个就是这些本来是就是全部都里面没有众生，就是全部都这个空了，但是这个外面的这些气世间呢，就是全部都是冒出火焰，就是全部这个焚烧这个无欲，最后呢就是在一餐的这个这个参天当中呢，就是也是这个出现这个祸，就是出现祸呢把这个一餐的这个无量功也是坏还，它不是余界的祸，是一地之骨，就是它不是这个余界的祸，就是余界的祸和这个色界的祸呢，就是不相通的，就是这期间经过一个总结，就是那么这个期间的话呢，就是经过这个一个总结，这样的话呢二十个总结吧，就二十个总结，刚才前面有余七十界空的话呢要这个十九个总结，七十界空的话呢就是一个总结，时间毁灭中共有二十总结，这也是以祸毁灭而言的，以这个祸毁灭而言的，如果是个岁和那个的话呢，但是那个我们这个过两天就是明后天可能要降吧，就是专门在后面降吧，最后那个当中的话呢，就是首先是用这个这个祸来这个七次，就是用祸那个七次就是毁灭，七次毁灭以后呢有出现这个出现那个岁，然后呢有这个出现这个七次的这个祸的这个毁灭，然后呢有出现这个凤，就是出现这个对，就是岁然后呢就是这个凤，就是是这样来这个会面的，就是所以这个方面呢跟这个下面最后这个讲的那个道理和结合起来的话呢，就是比较好动吧，就是以岁会面时而参田总获得了一发生，就是以这个祸会面的时候呢，就是刚才那个第二三天一下子众生呢全部空了，就是这个是由这个期货一岁来，就是期货来这个会面的，然后这个二三的这个时候呢，就是期货出现以后呢，二三天当中的所有的这些众生呢一发现呢就是获到这个三层，就是然后这个转生到三，这个时候呢就是以这个凤来这个毁灭，凤毁灭的时候呢就是以三禅当中的众生呢又发心里获得了这个第四禅，就是转生到这个四禅期，就是一般那个十禅的这个田人的话呢就是最保险的，就是最活凤呢就是不能这个毁灭，就是不能毁灭的原因也是他获得的这个禅理呢就是已经超越过凡的境界，因此呢就是第四禅的这个他的这个宿命也是就是非常这个长的，就是这样一来呢就是一般那个四禅的这个境界，四禅的这种境界的话呢，任何这个四火风也是不能这个毁灭他们的这个住处这是这样的，就是然后那个这个呢就是叫这个坏就是怎么样这个坏计，就是这个问题呢还是大家这个详细的看下面就是像这个成绩就是成成绩机制从触碰至由地狱众生见，就是那么这个刚才我讲了，就是首先我们现在这个四大不住，就是包括须弥山在内的所有的这些这个余劫和色劫和这个无色劫没有什么这个设定，就是包括这个二三天以下的所有的这个七世界和有情世界呢，就全部都毁灭完了。全部毁灭完了以后的话呢，就是变成一个虚空，就是像这个虚空一样的，就是住这个二十个中介当中，就这叫做是空界，就是中间有这个空界。然后空界以后呢，过了二十个中介以后呢，又开始这个新城，就
就是又开始这个事件呢，就是又开始这个形成。那么这个形成的过程呢，就是这样的，陈杰即使从那个厨房，就是最初的时候呢，就是屁孔就是开始吹起这个风，然后呢就逐渐就是里面的这个外面的这个气室间呢，就是也这个形成，就是因为上面的这个比如说可能这里面有讲的吧，就是上面的这个逆震台以上的话呢，就是从这个从上面就是往下那个逐渐形成的，然后这个下面的余界的这个纵深和包括这个33天以下的这些气室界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地月往上那个形成的，就是所以这个有些这个色界的这个外面的气室界的话呢，就是从这个上面就是往下，就是也有这样的。所谓的称节是从这最初的微风吹起，是指无间地狱的第一个众生出现之间，就是最初的时候，因为刚才那个空界的时候呢，可能微风也没有这个出现，只是这个从这个要开始这个称节的时候呢，就是首先是在这个虚空当中，这个微风这个吹起，微风四起到一直到最后呢，就整个七世界已经形成了，然后呢就是里面的这个地狱的众生，第一个众生形成之间的时间呢，就称之为这个称界啊，就称界。因为这个第一个众生有了以后的话呢，就开始算那个住界，就是从那个住界开始这个算的，就是所以那个就是称界呢，就是从这个时间来算的。最开始是以一切称为是一大虚空形成事件的前兆，这个微风吹起，就是全部都变成虚空的时候呢，首先要这个形成那个称界的时候呢，就是微风吹起。当然一次不足以形成整个世界，仅仅是吹一个微风呢，就是不可能这个变整个世界都是气世界，就是形成自从梵天到逆增天这个形成，就是那么这个首先呢，就是从这个梵天到这个逆增天呢，就是往上面，就是把这个天人呢，因为天人呢就是他住在这个虚空当中吧，就是虚空当中的话呢，就是虚空当中的这个无量光啊，就是逆增天以上呢，就是没有大地嘛，就是逆增天以上，这样的话呢，就是首先是这个参天，就是第三层的这个天人和无量光这个形成，然后呢就是第二层、第一层，最后呢就是在这个这个余界当中的这个他自在化乐天、化乐天和逆增天，就是丢碎天，就是这些呢，就是一直到这个逆增天之间的这个气世界呢，就是慢慢就是从上面就是往下那个这样这个形成的啊，就这样形成。在此之后，以前的风在数年中还是这个呼吸不止，从而是夏季风轮33天之间向上次第而形成，然后这样的原来的这个微风呢，一直不断的这个吹，这样以后的话呢，首先是在这个这个大地上，那天我们讲那个七世界的时候，也是首先这个微风起，最后呢就是这个风轮金刚，就是在这个这个海上面，就是首先呢就是在空中呢，就是风轮这个形成，最后风轮形成以后呢，然后这个整个金刚大地啊，就是这个形成的话呢，前面我们刚讲那个七世界的时候呢，也提过，就是所以呢，就是夏季风轮到这个33天之间的所有的这个外面的七世界呢，就是全部这个形成，这一期间呢，就是需要一个冬季，因为七世界的话呢，你刚才那个坏界的时候也是，坏的时候也是，七世界坏的话是很容易的，就是那个一次就这个坏了，就是然后这个有七世界坏的话呢，就是还是需要是19个冬季。那么新成的时候也是这个七世界新成的话呢，就是一个冬季，一个冬季就可以了，就是然后这个有七世界要新成的话呢，就是在这里面慢慢这个我们可能造房子的话呢，就是还是不是很困难的，就是这2-3天就可以了，就是然后里面就是要居住人就要继续待下去的话，不过这个比喻好不好你算了不用有时候那个用的那个比喻呢，还是那个很不贴切的，就是学院，我看学院的这个心诚，学院的回面用不用只有这样的七世界，七世界是我们的无量功自己的方位来这个比喻。这期间需要一个终结，随后光明天的天总这个疏忽也灭尽而转身到梵天天，就是刚才那个这个光明天的天宗呢，就是有一些那个他的福德和宿命和一些业力呢灭尽以后，就是他转身到这个第一禅殿的这个梵天天的这个无量光殿当中，因为最后灭尽就意味着这个最初的形成，他这里呢就是最后这个灭尽的话呢，就是最后这个形成就是最初的时候这个形成，就是由清世界来讲的话呢，因为这个33殿色界当中的话呢，就是这个第一禅殿呢，就是那么它呢就是意味着这个最初的这个形成。
这次向南瞻部族之间逐渐这个形成呢，到南瞻部族的众生的这个军就是那个时候呢，就是南瞻部族的这个众生，就整个时间呢，就是南瞻部族和以及这个其他的族呢，就是所有的众生就逐渐这样这个形成。因为刚才七十界呢，就是在一个宗界当中就已经形成了。这样的话呢，就是从这个三十三天的，因为这些众生的话呢，一般来讲这个首先是这个上面的这些众生呢，就是慢慢这个下堕，就是然后就是这样这个首先这个一禅二禅什么那个二禅一禅，然后这个余界就是逐渐这样这个下来的。这些呢，在其他的一些居士论光述和一些知识当中还是比较有光述的，你们自己还是详细看一下。但那时候南瞻部族的众生均是这个化身的，就是那个时候呢，就是全部是这个化身的，一参这个一参与为舍，身体也是发光的，一身边就是心与虚空当中，数量也是到达这个无量岁。那时候南瞻部族的这个众生呢，因为刚开始的时候呢，就是南瞻部族的众生还是这个无量这个岁。从知者一个众生转生到无界地狱者，之间呢就是有十九个众界者。那么这个南瞻部族的有些众生的话呢，就是当时这个造恶业，就是造恶业呢，一个众生转生到无间地狱的话呢，现在这个无间地狱有众生呢，从那个时候开始呢，就是就不算那个称劫了，就是因为无间地狱这个七十界也有了，有七十界也有了，从那个时候呢，就是就开始这个称劫呢就已经这个结束了，就是称劫已经结束了。从一个众生者转生到无间地狱众生之间是总共有十九个众劫，而是从无间地狱的而是从无量岁到就是我们南瞻部族的众生是从无量岁到呢就是八万岁之间，然后一个众生堕入无间地狱，成劫圆满与诸劫开始是同时的，就这四个时间呢就是同时的。意思就是说是刚才那个众生还没有堕入这个无间地狱的时候呢，众生是无量岁嘛，就是然后这个逐渐的话呢，就是最后这个众生南瞻部族的众生呢，就是数八万岁的这个时间和，然后这个南瞻部族的有一个众生呢，就是转生到这个地狱里面的这个时间，还有呢就是这个成劫呢，就是现在已经这个圆满了，就是成劫就是他的事情已经圆满了，然后现在诸劫就是诸劫开始嘛，那么这四个时间呢就是同一个时间当中。意思就是说这个因为这个人数八万岁的时候呢，就是有些众生会堕入无间地狱的，人数无量岁的时候呢，他没有这个堕入无间地狱的，当时人的这个福报很好的，天空当中没有人缘也是可以的，就是他身体发光啊等等，就是我们经常说是初阶的人吧，就是我们经常附近里面说是初阶的人是身体发光，初阶的人是不用这个依靠我们的现在这个入室啊等等，这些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初阶人的话呢，当时人数无量岁到这个八万岁之间的这个岁数呢，就是称之为是初阶的人，就是然后呢就是人的这个福报越来越小了，就是到了八万岁的时候呢，有些造恶业的人呢，就是有些这个生邪见的人呢、啊，就是邪淫的人呢、啊，这样以后的话呢，然后造了恶业以后的话呢，就是开始这个堕入无间地狱。堕入无间地狱的有一个众生开始呢，这个时候就是原来的那个所谓的称劫的二十个众劫呢，就全部已经结束了。那个时候呢，就是开始这个诸劫开始呢，就是那么这个诸劫呢，也总共有二十个众劫。就这个我们这个下面还继续讲，今天讲到这里。Om Rabbazanati.